我们这样几堂下来哈，我们就要把就渐渐的那个解脱的方向啊，就要渐渐的确立出来，要清楚。你要清楚知道什么是究竟解脱的方向，这样才不会走入偏差。这个声音有回音哦，哎，有回音。是不是喇叭跟这个有对到还是？所以你所有的修行哈，所有的修行要能够有助于断我们的贪嗔痴啊。记得，如果你的修行无助于没有对你的每天哦，这是每天每一周都可以检验得到有没有在进步哦。如果你的修行无助于断贪嗔痴的话，那么就是在世间法了。啊，这是世间法跟出世间法很重要的一个区别了。如果说你做很多的那种方便法门的修行，但是你每天在立缘对境里面，还是在贪嗔痴的世界里面绕的话，那这样你就要重新下来检讨反省自己，为什么我在立缘对境，我这么认真在修行，我这么认真在念佛，我这么认真在持咒，这么认真在打坐，为什么我会下坐？为什么我会离开禅堂？又是贪嗔痴在现，就要去找出原因出来。如果你的修行种种方便法门，然后没有办法让你来面对贪嗔痴，来在立缘对境的时候来检验自己的贪嗔痴，来断除贪嗔痴的话，那么都在世间法里边绕。所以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检验标准。好，问题就是说，我们要断贪断嗔，我们先讲说，我们的贪嗔就是来自于无明啊。无明就是我们对这个实相没有清楚的认识啊，所以才会在那里贪嗔呢。那今天修行就是要让我们来了悟实相真理。好，我们看第三章这里，深入体会世间苦难老病死我们看15页这里的那个法义分享，这里有提到。老病死都是伟大的天使，经常在刺激你、唤醒你，醒来吧，不要再做梦了。由于观察到死神黑洞的厉害，所以悉达多太子他无比的震撼，因而从太子王位跳下来，从此展开了密道、求道、修道之旅，终于成道。记得，如果说你的修行还没有要去解开这个生死之谜的话，还没有要去面对这个生死大事的话，那么你的修行没办法很扎实，会是软绵绵的。佛陀他能够从一个太子王位这样放下那个太子王位下来，用生命去修。就是因为体会到那个生命黑洞的厉害，体会到死亡的震撼，那个老病死让他深深的震撼。那有的人就会讲说，这个生老病死好像正常的现象啊，这个好像怕也没用啊。那我现在觉得我没什么，好像没什么可怕的啊，这个很多是我们一个是不知不觉，再来是后知后觉。好，我们先来分析三种情况哈。那先把第一段的经文我们重点看一下哈。这就是一个国王，他跟佛陀曾经跟他互动讲经说法过，然后他就跟佛陀讲出他的体悟了哈。他说：是故我说啊，险恶恐怖逐起之时，众生运尽，人生难得，无有余迹，唯有行义、行法、行福，与佛法教专心皈依啊。这时候他就有相当多的体悟了。他说：
真的那个五场现起啊，大地震起的啊，就是说一些险恶恐怖的境界现起的时候呢，众生哇都是无比的恐慌啊，天灾人祸啊，这样啊，人生难得无有余迹啊，唯有行义啊，没有其他的方法可避啊，还是真的要好好回来修行，慈悲喜舍，好好回来修行啊，这样才是办法。佛陀就告诉这个大王如是如是，不错，你有很深入的体悟咯。好，经常磨作为恶劫老病死磨作众生，这个磨作就是可以把它当作折磨，折磨。恶劫就是一些天灾人祸一些灾难，老病死经常的在折磨众生，当作何机呢？正当修义、修法、修福、修善、修慈，于佛法中精勤方便呐。唯有你真正的修义、修法、修福，也就是具有人天善法这些，然后加上好好的在闻思，因为当我们闻思的时候，那我们的身心会渐渐柔软下来，我们身口冲动会缓和下来。原来开车会很浮躁，会很冲动那现在你会柔软下来，那一种冲动减少，相对的意外灾害、意外车祸就会怎么样？就会减少这就是真正的消灾真正的加持所以真正的消灾加持是来自于我们内心的祥和、柔软、冲动减少，能够有三妙行的具体的展现，这样很多的灾难它会化于无形。你不会再骑机车去跟人家冲撞那意外灾害就会减少很多或是说，当有时候遇到一些摩擦冲突现起的时候，你不会再跟人家逞强所以很多人让意外灾害就可以消失所以真正我们身心身口意的那种冲动柔软下来，这是真正的在消灾真正的受益佛陀就在进一步的分析了，有如大石山高广无缺坏，遍周四方来，摩作此大地，非兵马骤士力所能防御为恶劫老病死经常摩作众生。佛陀就在跟这个国王在互动不错，你今天有这样的体会，所以你就会比较积极的要修行。那你看很多的这些天灾人祸，很多的无常，这些包括说更重要的老病死，这样不断的在折磨众生。那佛陀就坦白讲，非兵马骤术力所能防御。注意这几个字，非兵马骤术力所能防御，不是说你拥有千军万马，你就可以免于一死不是说你身高，就是说你位高，权大、财大势大，你就可以免于一死你看秦始皇他统一6国，但是秦始皇怕不怕死很怕死所以一方面去求长生不老的药，一方面赶快建造兵马俑那个兵马俑，他就是想要预防他死后被人家报复被人家围剿兵马俑就是他作为他死后的那个防卫体系呢。他就是作为他死后的防卫体系但是真的能够防卫吗？再来，你看亚历山大，他建造一个横跨欧亚非的罗马大帝国，但是亚历山大几岁就死了
30几岁就死了，30几岁啊。拿破仑也是建立一个大帝国，那拿破仑怎么死？被关在一个小岛，屈着了，真紧的死呀。所以佛陀就讲了，他就看到这个老病死这些不是说你当为总统，你什么权高位大再大的才是所能够解决得了的。就是因为他渗透到这一层，所以他觉得说，纵然他当国王，他也没办法摆脱这方面的。再来，不是说我遇到这个老病死，然后我底下得吹酒，得念酒，那这个死神他就可以消失？不会啊，还是一样啊，照死啊。所以不是说我在那里一直在持咒了，或是做很多的法术，做很多那种大法会，就可以消灾，就可以真正把我那个死神那些赶走，那些厄运驱走。或者讲不是，没办法的，非兵马咒术力就是用武力，都不是用这些所能够对治的。所以，人最大的敌人是谁？是自己啊！最大敌人最大敌人是自己啊！那你这个自己，你用千军万马能够对治得了吗？在《阿含经》里面，佛陀一样有提到，你要胜千军万马容易啊！你要成为一个将帅大将军在战场上这样哇，纵横千万里，那所向无敌，这还容易啊！但是你这个自己啊，这个最大的敌人你却莫可奈何所以说，今天那为什么说最大敌人是自己？就是刚才我们前一节有分析过的，我们在无明遮障的情况之下，在那里贪嗔痴，然后在那里造祸，祸业苦啊，在那里起祸造业受苦，然后不知道，就在那里一直的轮转。所以是自己的知见、自己的视野、自己的框框，把我们束缚住了，让自己不能够解脱自在。本来的实相、宇宙的存在、实相真理是无常，偏偏却一直要去抓个常。所以跟这个实相真理呢，就在那里一直的拉扯对抗啊。本来实相真理的存在是无我，但是众生却偏偏一直在抓我，所以这个呢，跟实相就在那里一直在对抗，在拉扯，这都是苦啊，苦啊！因为不明了实相，所以就会背道而驰。背道而驰就是这样，事实的存在是这样，但我们却一直是在这样的一个世界里面，所以跟那个实相世界就在那里对抗了。那这个就是说，因为有这个我所我见这些，所以形成自己在障碍自己，自己在束缚自己。然后不知道，这就是愚痴。那我们今天修行，就是要让我们从这个世界醒过来，去了悟无常、了悟无我这个法印。因为如果你不了悟的话呢，那它就会产生这个苦的结果出来。记得苦
就是来自于我们在跟无常无我的法则对抗。苦地不是本来就存在哦，苦不是本来就存在。宇宙存在实相是无常，无常它这是一个刹那生灭变化流动，哦，无我，这也就是实相，但是不了解，然后我们常常在跟这个对抗，所以产生苦。咱都一定跟被翻查被压入走呢，在跟这个实相对抗，所以才会产生苦。那解脱者呢，就是他去了悟、体证到这个实相。先体证到无常，身心逐渐的放松，五下分解断除了，到后来再继续用功，又把这个无我，把这个我做最后的大死一番，真正体证到无我。这时候，像佛陀35岁之后，他就是体悟这些真理实相的人，成为解脱自在的人。哦，从颠倒梦想的世界。你这个世界就是颠倒梦想的世界，从颠倒的梦想世界醒过来，活在实相的世界里面，跟宇宙的存在那个法则、那个韵律呢，一起流动，一起流动，没有任何的对抗，没有任何用力拉扯，解脱自在。而这一切他所作所为呢，就是随顺的缘起，这是缘起法，随顺的缘起。然后不会去背道而驰，这是体道、悟道而行道，啊，就这样。所以，那一般人哈，我们现在来讲说几种情况，就是说，第一种情况就是说，很怕死。我们现在讲来探讨一下那个有关于生死这方面的。第二。唔知死哇！所以有的人认为说，这个死，我觉得它好像是正常的现象啊，这个没什么，好像没什么苦嘞，啊，这就是因为你还没有去触到这个，所以那你觉得说这个没什么，所以我不会怕啊，那是因为还没有去触到啊。还有就是说，像小孩子哈，我们先讲这个，像小孩子婴儿啊。他们不知道死活方面的问题，婴儿，哦，所以他们就是很纯真、很天真的这样子活着，不知道死活、生死大事这方面他们还没有意识到，哦，所以这是还没有意识到死活哈、哦。再来，渐渐成长之后，有一般的众生，这是一般人，都是很怕死。一般人，哦，你再有钱的人，或是国王，当为国王、当为总统一样啊，都是很怕死的，哦，所以这是一般。再来说不怕死的，会讲不怕死的有哪些人？哎，一个是流氓，还有呢，啊？有正义感的人，他也会不怕死，好，所以一个是流氓，那个盲怎么写啊？王明，上边右边。哦。因为我很少跟流氓混，所以不会写。一个是流氓，一个是就是说那个有正义、那个很正义感的人啊。再来，还有一种人，他也会讲说他不怕死，哪一种？
对，很怕死的，他还会讲不怕死。哦，好，这个我们知道，我们现在暂时分析，一个是很怕死的。那这样的人哈，那能不能再讲更具体一点？有一种人，他也会说他也不怕死，亲人啊，绝望的人，对，绝望的人，这几种人，他会讲说他不怕死。第一个哈，我们看流氓跟有正义感的人，这个它里面都有怎么样？有什么成分？嗔恨心，还有就是说它里面是有那种逞强啊。它这里面是有逞强成分，只是这个逞强是用在负面方面的，这个逞强是用在正面方面的这些那种打抱不平的那种正义方面的，好。再来，很怕死的人，他事实上他是用说不怕死来掩饰自己内心的不安，这里边一样有逞强的成分。再来，绝望的人，他是因为走投无路啊，所以前段前有人跟我互动的时候，他就讲说，我阿嬷讲伊唔惊死呢，伊讲唔惊死，那我。但他问我，就是说，那像他这样是不是一个解脱的境界呢？哦，因为他觉得说，我觉得说，哦，他好像境界很高嘞，他这样能够体悟到不怕死哈，我觉得他好像境界很高。啊，他问我说，那是不是解脱的境界？我就跟他讲，就是说，是不是解脱的境界，我暂时保留，我们不去下论断。但是我可以客观的，我们站在一个客观立场来分析的话，他的那种不怕死，是因为。一条路已经行到怎么样了？进退无路啊！对啊，怕也没用啊，没有选择余地啊。所以那是他要无奈的面对死亡啊，所以他就只好说：“啊，我不怕死啊，因为他是没有选择余地啊。”哦，那再来，所以这说不怕死，不是真正不怕死。啊，真正没有生死的，这只有解脱者、四果阿罗汉、解脱者，他才会没有生死。这他是生死一如啊，里面完全没有逞强，而他本身就是自我已经死掉的人，真正是融入体证无我、体悟到无我又做到无我的人，他才能够真正。没有生死，生死一如啊！这都不是说一个理想、一个口号。真的，佛陀、阿罗汉他们都是做到这样的人。所以，我们现在请大家看第8章的第1经，这里有一句话，35页，35页，这个经文的倒数第3行，如是比丘，心解脱者，若欲自证，则能自证。我生已尽，犯行已立，所作已作，自知不受后有。这一句话，就是要证到阿罗汉的人，一个解脱者，他体证到之后的信心满满的一个宣言。那你看哦，我生已尽，自知不受后有，就是没有生死这回事了。有生有死，还是凡夫啊。解脱者没有生死这回事，所以这就是融入体证到心经所讲那个世界，不生不灭，不增不减。心经的境界非常高，非常好。以后有因缘，我们大家可以实际慢慢的逐步上来，就可以去体悟到。哦。所以真正学佛，你真正走在阿含解脱道上面的话，你真正有体悟体证的话，没有大小乘之分的啦，哦，没有大小乘之分。好，那我们再来看，再来分析这个
当然，这个正义感方面的这些，它里面多少都带着逞强。那我们现在就是说，大家比较容易去听到这方面的这种流氓的人哈，他会讲说我不怕死啊，但是他真的不怕死吗？哎，那是因为他没有那一种因果观念，认为说哦，我死之后20年后又是好汉一条。但是为什么黑社会的人？他们常常跟毒品、跟麻醉品合在一起，为什么？对，事实上是他内心的空虚、恐惧、不安，然后他对外，他一个逞强说我不怕死，但是当他面对自己的时候呢，内心的恐惧不安，他没办法面对啊。那没办法面对，就只好透过烟酒、兴奋剂、麻醉剂来麻醉自己呀，掩饰内心的不安，掩饰内心的空虚，这样知道吗？所以不是真正的不怕死，而是逞强讲出来的。哦，所以。那当然，这是很明显的情况。那我们就说，我们一般人说啊，我不怕死了，然后我怎么样？我觉得说这个生死好像很自然、很自然的现象。事实上，我们有时候因为我们那个觉知哈，从后知后觉、不知不觉这些，我们要慢慢提升上来，从不知不觉提升到后知后觉上来，然后再提升到先知先觉。哦，你要去面对，真的要面对它，你才会真正走在出世间法的解脱道上。啊，也就是说，不要自欺欺人。只要你还没有证悟到四果阿罗汉的话，这个生死大事都还没有解开。内心，所以你这个要有止观双运啊。我们所有的修行法门，84000法门，都只是方便法。记得，所有的修行法门，84000法门，都只是方便法，让我们的心静下来，然后有深度的去反观，有深度的去看现象界、实相界存在的实相，有深度的来看我们内心的不安。内心的苦，内心的恐惧，为什么不敢单独面对自己？为什么会怕黑暗？为什么静不下来？这些要如实来面对我们自己，你才会发现到我们内心的那种恐惧不安。当你面对如此来面对这些，你才会发现到自己的不足。哦。所以学佛很重要，就是说要实实在在，不要自欺欺人。我们生死大事还没有解决，就要承认自己还有不足，还没有解决。哦，不是说学佛之后要到处去跟人家炫耀，我懂很多，我很行，我学佛，我怎么样会观察我的身口意，我怎么样会四念住修得多好，或是说我学佛懂那个佛学知识我懂了多少，都不是的。啊，那只是在世间法律上面炫耀而已，真正一定要回来面对这方面的，有没有彻底解决？问问自己就知道。你可以欺骗得了别人，欺骗不了自己；你可以欺骗得了一般人，欺骗不了明眼人。因为你内心安不安，一看都很清楚的。你的眼神会如实的告诉人家。内心的安不安都很清楚哦，所以学佛就是要实实在在回来面对这些，那你才能够把那个我们修行了，才不会浪费掉生命了，才会把那个生命集中到那个解脱的生死点上面来，哦，所以不要浪费生命，真的朝这方面。那么我们这样几个月下来，那1年下来，大家正出国这些，那就几率就很大哈。再来就是说。众生哈，
常常在一个趋乐避苦的世界，趋乐避苦的这个心态啊。这是一般人很常有的这个心态，不断的在趋乐，不断的在避苦啊。这个趋乐呢，它就是不断的在抓，这个就会产生贪呢。避苦，它就是不断的在抗拒呀。这个会产生嗔呢，所以不断的在趋乐避苦之中，一直在逃啊，然后没办法安下来，没办法停下来，所以往往会向心外去求法，去求一些来让怎么样让我能够如愿以偿的得到这个乐。然后再求一些来加持啦，来什么来消灾啦，法会这些来消灾，能够让我避开我所不要的这些。如果在这种情况，这些都还是在这个叫做二元对立啊，都还在二元对立里面的趋避啊。那这个都是没完没了的，一直在逃啊，在跑啊，在抓啊，在追啊。等到有一天你能够透彻了解实相之后，这些幻象都会消失啊！所以你就能够安住于每一个当下，每一个刹那，你不会再去趋乐避苦。因缘现起什么样的境界，你会完全的接受，完全的融入。所以佛陀就有讲到缘起甚深啊，缘起甚深。你不了解这些因缘法则，这些，然后就是不断在趋乐避苦。当你看到那个实相之后，你会接受一切，但这个接受，它不是说无奈的接受哦。你如果是无奈的那种接受，你心里面会有一种人，这个人。它是不正确、不健康的一种修行方法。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人他会有很多的副作用？人他事实上内心他是一种压抑啊。这个压抑，它会形成第一个，先伤害自己呀。第一个，先伤害的是自己，因为你那种压抑下来哈，你内心的很多的那种愤恨啊、愤怒啊、不平这些哈。想出来，但是又压下来；想出来又压下来，所以他没办法一个宣泄，所以内心里面就常常在那里拉扯。像这样的话，然后一个是先伤害的是自己，再来，当他压抑，慢慢的又忍，然后又压抑这些，然后遇到境界，然后他又慢慢压抑，他里面的那个力量就像火山这样，它越酝酿，到一个情况，它就会爆发。这个爆发出来它就会伤害众生所以修行方面，你没有了解实相，那么你才会用这种忍当你了解实相这些，然后知道自己的贪嗔痴然后你这样，你就能够去消化各种境界。逆境你一定要消化，要去消化，要去接受，
那你这个接受，它是完全没有抗拒，不是无奈的。再来就是说，我们今天晚上有讲到说，那个慈悲心哈，要从自己这个点开始做起哈，这个有很重要的，因为前面讲这个慈悲哈，它是需要从点线面。记得慈悲的实际在做，以及我们修行的，一样，都是要从点线面开始。点就是从自己开始做起。你这个点你做好的，你才能扩展成为线。线做出来了，你才能够扩展成为面。面建立了，才能够进一步扩展到空间。这就是前面慈悲喜舍方面有提到，就是说从一方，然后扩展到2、3、4方，扩展到上下四维，有没有？四维就是扩展到整个虚空，十方法界。但它一定要从这一点开始。再来，怎么样？这个从自己开始做起呢？因为当你真正有回来反观到自己的时候，你会看到自己的。我们原来是看别人的脸黑了，都在指责别人了，看别人不顺眼了，觉得这个人不好，那个人不好哈。我们看别人的脸黑。那我们现在修行呢，是要如实回来看自己，是看到自己修行这个很重要，要能够看到自己的脸黑，看到自己的贪嗔的心态。你真的有回来反观自己的话，你在立远对境的时候，你随时你都会看到我们贪嗔的现行，贪嗔的起来啊。你遇到一个境界的时候，你那个贪心起来，你有去看到，当你真正有看到的时候，这就是修行上一个很重大的转折点哦。原来心是向外看，解脱法它是向内看。因为刚才我们有讲，最大敌人是自己呀，你要把那个最大敌人找出来啊。所以唯有你回来看，你才能够看到那个最大的敌人啊，才能够解脱自在。所以当你有向内看，在看的时候，你会看到自己的脸黑，看到自己的贪嗔痴。当你看到的时候，你最初你不太敢接受自己，你会想说：我怎么有可能有这种心态？我怎么会这样的心态？因为原先我们讲露骨一点，就是说，我们原先把自己的形象包装得很好，把自己的打扮很好，包装很好。我树立一个形象，一个偶像。那今天回来面对自己的时候，我那个形象，那个偶像，哇，不敢接受。但是如果你逃避的话，那你又是在趋乐避苦啊！你这样就没办法真正来如实面对自己啊，没办法认识我是谁啊。所以你逃避的话，那真的就是个错失良机。所以一个是看到自己的脸，看到自己的贪嗔痴，再来呢，记得你要先对自己慈悲啊！你要先对自己慈悲。这个慈悲就是说，你要能够接纳自己，包容自己，这个很重要。要能够接受真实的自己。这个慈悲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先能够接受真实的自己。你现在能够接受真实的自己，你才会走上如实之道，才会走上作为一个实实在在的人。宁愿真的丑，不要假的美。
回来面对真实的自己。那你接受自己这样，你才会当下把握当下，你才会知道说我怎么样去扭转，怎么样去改变，怎么样去进化。如果你不接受自己，你又逃避，你就没有让扭转、进化、提升的机会了，又错失掉。啊，那你不要说啊，看到自己的人黑，看到自己贪嗔痴之后，然后就一直在那种挫折的、在那种指责的、在那种沮丧、负面的情绪，这样又在伤害自己呀。啊，所以那个都不是正确的。我们要看到自己的脸黑，看到自己贪嗔痴之后，第一个惭愧心会升起，因为我们今天还在造成世间的苦，造成自己的苦，造成家人的苦。哦，那一个惭愧心升起，看到自己的不足，再来就是要给自己慈悲，对自己接受真实的自己，给自己重新再来，这就是归零。唯有你慈悲接受自己，你才能够归零。如果你逃开、你掩饰的话，那你不可能归零的。你又是不断在趋乐避苦，啊，所以第一个记得慈悲，第一个点开始就是先对自己慈悲，啊，面对自己，面对真实自己，宁愿真的丑，不愿假的美。那你这样的话，你才会有那一种归零，重新再来，重新脱胎换骨的机会，啊，这个就是慈悲的具体展现。当你能够这样的时候，然后你就会怎么样呢？你就会有一种那种将心比心呢。我们原来对别人都是严格的在批判别人啊，我们不容易接纳别人，不容易接受别人呢，或是都是严厉指责别人。有一句话就是说，都是变成怎么样呢？宽以待己，严以待人，所以很多那种严厉的苛责啦、批判啦那些，那是以前。那现在呢？当我们有接受自己、看到自己这些之后，我们会看到，就是说，事实上，我的脸没有比别人白呀，我的贪嗔痴没有比别人少啊。所以这时候你会将心比心。当你接受自己的时候，你也才能够真正的包容别人。记得，你真正接受自己，你才会将心比心，包容别人，体谅别人。这时候，这里面这个人方面就会完全消失。所以那个人是因为你这些都不知道，没有去消化。然后你一种认为说我委屈，我要展现我修行者，所以有一种人，这是压抑，这是不正确的。好，当你有这样的一种心态的话，那么你看你会将心比心，接受自己，然后包容别人，体谅别人。这时候你才能够真正这个慈悲你才会真正从这个点来到线。你从原来造成家人的那一种痛苦，你会明显的改变，你身心的柔软，你家人会感觉到你的柔软，你的脱胎换骨。所以慈悲就是要从这个点，然后做线，然后再慢慢的扩展到面，再慢慢的扩展到我们在立缘对境，我们面对一切众生。再来就是扩展到虚空法界，无缘大慈，同体大悲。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平常就可以实际去体悟去做的。但它有一个很重要的那种关键转折点，接受自己，先对自己慈悲，你才有可能真正对别人慈悲。好，我们现在看幻灯片啊。